本栏目由全球最薄智能手机 eLife S 5.1联合出品。妈，我帮你洗菜吧。不用，你肯定有事求我。在你心目中，我就是这样的人呢。真的没事求我？那你帮我学土豆吧。好的，不过我想先跟您商量一件事儿。谢天谢地，幸亏家里没有土豆。刚刚去超市买吃的，出来的时候，一个4、5岁的小孩不小心踩了我一下，对不起。我看他挺懂事的，就说没事儿没事儿，还给他拿了块糖吃。然后这熊孩子愣了一下，直勾勾的看着我，又踩了一脚。你大爷的，当我是自动售卖机啊？踩一下掉一块是吗？老公，我们去打雪仗吧。好啊好啊，想想还有点小激动呢。咱俩好久都没这么浪漫过了。是的呢。可是看上去雪不够大的样子啊。没事儿，不是还有石头吗？